2月台列车往象山，Platform 2象山。 Hello， 你好。你有冲澡？你在冲澡吗？没有啊，神经病哦！现在这几点了，冲澡？我要赶快进去。要吃什么？就是这间。 2,000 years later. 哎，人也太多了。下雨了，一出来就下雨了。 快停了吗？我怎么觉得越来越大滴了？我讲完好像又变大。对啊，哪有变小啊？这边。哪一边你知道吗？ 啊，很尴尬啊！现在风太大，所以已经确定会 delay 了，然后要等到11点5分，看状况。如果还是不能飞，就要取消了，没飞机坐了。那大概现在还有半个小时的时间，我们就来附近走走，看有没有东西吃。好，希望等一下可以飞啦。 BBQ 了，真的很难了。希望我们可以完好无缺抵达兰屿。不要吐，拜托不要吐，让我等一下一觉到兰屿。 睡觉。下午坐船太疲劳了。 傍晚回来直接睡死，天都黑了。住的地方后面就是海。感觉后面这边就可以钓鱼了。
白天可以来搞搞看，感觉耕耘蛮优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直接去今晚晚餐的落脚地——东清夜市。还不错，蛮特别的。很辣，小辣，试试看有多辣。这是我的计划。干，真的很辣，只有后劲那一种。你看前面好多狗哦，对啊，哎，看这是羊啊，我看超多的，好多羊哦！哎，这不是都是羊哎！太多了吧？哎，他们会不会冲过来啊？哎，我们会被攻击啊！不要，哎，不要开灯，会吓到他们。他们怎么了？哦，那边怎么有街？没有，我们在港内也可以啊。别踩了吧啊！钓什么啊？钓鱼。钓什么鱼？嘿，钓鱼。什么鱼钓什么鱼？哦，没有特别钓什么鱼啊。有上来就高兴了。哦，真假的？这边有没有软丝啊？有，你有带软丝干吗？有啊，我带木虾。去应该钓不到啦。啊？什么都有。因为刚刚有人下来上来，你要钓人。有人在打鱼啦。哦。有人打鱼。再等5个小时就可以钓。那不是母光的吗？要去岛上的时候。往外吗？还是港内？港内。软丝都在港内。是啊。哦，好。大卫，哎，大卫，来了，没有，我刚说我看到东西，妈妈打电话，看什么东西？是我看错是不是？没事。哎，妈妈打电话，怎么看到一个长长的？说我们在哪里？尖嘴鱼吧，好了，没事了。应该是尖嘴鱼，打电话找你。该不是你的墨鱼了，不是，还没飞起来。没有，我看它游在表层。你们说的尖嘴鱼就是欧斗百啊？对啊。哦。晚上有手大的劲的，所以才跟你讲你要小心，在钓鱼费木虾。会不会捡呢？有时候会扭倒乱吃木虾，有时候我们跳木虾也是钓习惯了。是哦。对啊。去啊，掉了。他被你摔死了。不会啊。去钓那个很快。可是为什么刚放完就被有点是有刮？你再钓，搞不好会大一点。蓝屿第一条鱼。往没少。没有了，小鸡烂。你知道为什么它叫狗狗吗？因为你听它我听到了，你有听到？有像青蛙。像青蛙。他们要去沙滩的，他们？现在。因为刚巧一个人。呱呱呱。拜拜。他们。
东京的沙滩就很多那种小小的，他们都会钓拿来炸。小呱呱，对啊，那好吃吗？那种炸的很好吃哦。是。又是呱呱。一样的。